大家好，我是 Steffi 魏斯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做全麦南瓜面包。首先准备100克的南瓜泥，将南瓜泥和100克的鲜奶加入面包机，加入250克的面包粉和40克的全麦面包粉，半茶匙盐，1茶匙的即溶酵母，30克的砂糖，搅拌成团。成团后，加入30克的黄油，揉至黄油完全吸收。涂一点黄油在揉面包的桌面上，取出面团，用手揉5分钟。如果没有面包机，全手揉的话，大概要揉至少20分钟。直到桌面、面团和手都光光的，没有黏黏的面团，还有面团可以拉出薄薄一层，都不会断的，就代表可以了。面团盖好，发酵60分钟或发至双倍大。60分钟后，面团已经胀到要爆出来了。取出面团，用手按压，将空气排出。揉成团，盖上，休息20分钟。20分钟后开始造型，将面团切成你要的大小。揉成球状。放在烤盘上，最后发酵30分钟，直到双倍大。进烤箱前，表面刷上鸡蛋，
撒上芝麻。170°C 烤20分钟。20分钟后，全部都圆圆胖胖了。面包蓬蓬的，真可爱。南瓜面包微微甜的，其实直接吃口感也不错。这个面包很适合做小餐包，分成9个放进8寸模。早餐放进烤箱，烤几分钟，取出，中间夹一片冷藏牛油，超赞的！食谱分成6个的大小，可以做汉堡，也可以整个做成吐司。分成9个就是小餐包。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分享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我是 Steffi 魏斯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